各位同心，这节课由我们王选杰王讲师为我们带来演讲，请大家掌声欢迎，谢谢。谢谢，大家平安哈。我是吼在 Jacky 哈，你若拄着我叫我 Jacky 就使啊。啊，其实哈，我们哈在这个名字哈，在世界上啊，没有什么重要性，大家都一样的。你做什么东西才是最重要的？你做了什么事才是最重要，不然全世界那么多人，没有人会记得你。我们今天再来继续讨论这个国跟家。国与家其实是讲起来很简单，要成为国家只要四个条件就好了，要成为家也是要四个条件嘛，对不对？你们上过初级班都知道，要成为国会最简单的，在中国的思想里面，要在围墙里面，就是城墙里面杀人灭口，就可以成为国家。但是要成为家，你家里一定要通通是猪啊！你家里如果不是猪的话，就不能成为家哈。中国的文化是不是很简单？看文字就知道它的文化啊。要成为国啊，就要杀人灭口啊，在城墙里面杀人灭口。不过他们也有在进步了，他们现在怎么进步？现在要成为国家哈，不需要杀人灭口了，只需要里面有一个王就好了，对不对？所以他们有在进步哦，但是国民党从来不进步，所以国民党会打输啊，就是这个原因啊。这个恁大家拢捌吧？这个讲到做中华民国的国父，对不对？啊，恁知伊上出名的一句话是啥？你们就是讲三民主义是伊的出名，唔是啊？伊上出名是伊的外号啊。伊讲哦，世界潮流浩浩荡荡，顺之则昌，逆之则亡。是安怎讲？你若逆这个世界的潮流，一定会灭亡。因为哈，国际法，这个国际法哈，你如果逆它，你就要灭亡；你如果顺它，你才会兴呢。啊，其实伊是美国人，你知不知？你侬就是伊是中国人啊？搞错了，他是美国人。这是美国移民局解密的档案，他是偷渡到檀香山，有没有？啊，他被抓到以后，他说：“我出生在檀香山啊，对不对？”他也在自传里面也说他出生在檀香山嘛，是不是？那美国的法律怎么规定？在我美国的土地、美国的交通工具、美国的船、飞机，出生的都是我美国人。所以他在檀香山出生，一定是美国人嘛，对不对？伊的外号叫做孙大炮，你们 Google 一下，然后 Google 上面图片，你打上孙大炮就是他的照片了，所以他是在檀香山出生的哦，夏威夷人哈，这是移民局档案解密的哈，他亲笔签名的文件，这是第一份哈。宣誓哦，要成为美国人也要宣誓哦，就是那个中华民国一样哦。中华民国你要选举啊，也要宣誓呢，不是像他的宪法规定的。他现在的宪法规定怎么简单？你知道，只要年满20岁的国民就自动成为公民，对不对？这就跟他讲规定啊。你只要年满18岁，就自动拥有驾照。赶快艺术嘛，安内就行下面结果，大家都有驾照啊。那也是安内，不要塞车嘛，有驾照，对吧？所以那个规定是不合理的不合宪法。你呢要下资格，一点一定要先宣誓，宣誓成为中国人，宣誓成为美国人。安家当成为美国人，
不是讲我钱落搁较侪咧，钱搁较侪无路用啊！即卖你全世界吼，你要去做多一个国民、公民，同款拢爱钱。台湾上赞，台湾即卖你申请咱台湾的公民证吼，1000块尔呢，吼、哦、啊，竟然搁遮歹请呢，足奇怪咧！你去到美国，你个投资几落百万呢？去到加拿大几落十万呢？美金？去到全世界倒一国上落伍的，都要几十万美金。敢若台湾上赞，安尼1000块尔，竟然大家拢唔敢开。袂要紧哈，这是移民局解密的第二份档案、第三份档案哈。啊，恁捌这个人无？这个人哈，这是宋教仁。宋教仁哈，他组织国民党，恁当就是孙中山组织国民党的呢？孙中山不是？孙中山是同盟会、兴中会，对不对？除了同盟会以外啊，中国那时候还有什么共和党、民主党、统一，有没有这三个大党嘛？但是这个宋教仁啊，他组织了国民党，组织国民党以后，他声名大振，就被暗杀了。所以啊，没多久就翘掉了。这个人啊，才是创国民党的人啊。你们不要以为是孙中山或是蒋中正啊，所以哈、哦，历史要不要相信他们讲的历史？他们讲的历史都是假啊。啊，您知道这支什么国旗哈？上过初级班都知道嘛啊、哦，这个大清帝国的国旗。大清帝国本来无国旗啊，伊就是伊个留学生哦，在1899年的时候去美国留学啊，哎。人全世界，大家国家拢有国旗，那敢那大清帝国无国旗？哦，咱奏请皇上吼、哦，用这一支国旗代表大清帝国。这个五色旗呢，是中华民国的国旗。你唔能叫是中华民国是这支呢？中华民国这支是海军旗啊，这支才是中华民国的国旗。创，因为是投票。大家要投票选的呢，啊，这一支哈、哦、是在1946年哈、哦、宪法里面明定为国旗，啊，1946年他已经流亡到台湾来了，啊，那个我们是算国旗啊嘛，哎呀，这流亡政府旗啊、哦，在1954年那时候才公布，哇，这里故宫哈、哦、太和门也五色旗、啊。迄阵那个黑白相片尔嘛，对吧？这五色旗的游行，我1918年11月14号警校学生游行的队伍，都是五色旗。想到这五色旗，就是五族共和嘛，汉满蒙回藏嘛，对不对？因讲到真大声嘛，啊，因的国徽啊，这个才是国徽哦，不是这个，这个是党徽呢，对不对？国民党党徽啊。这就是国歌啊，三民主义这是党歌啊，所以他从来在台湾以后就没有跟你们讲说，是这个是国歌哦，是你们误会了。唱的时候他明明就唱无党所宗啊，啊你们不要误会这是国歌啊、哦，他只是名义之上叫国歌，他是党歌啊、哦。林肯哈，在1963年11月19号演说一段经典名言，就是哦，一个政府如果是民有、民治、民享的政府哦，他的这个政府永远不会消失。所以哈，孙大炮他的三民主义就模仿他了。因为什么？因为孙大炮他是美国人嘛，他的主义啊也是民生、民主、民权嘛，一样嘛，对不对？其实啊，支那这个国家哈、啊，是美国跟苏俄在争管理权呢、啊。刚开始的时候，是这个资本主义哈、啊、占上风嘛，对不对？因为美国人在管中国嘛，资本主义的胜利嘛，对不对？但是后来呢，共产主义它胜了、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就变成在管理中国了嘛，对不对？所以全世界哈，就是这两大主义在争啊。啊，我们为什么叫他吉娜？吉娜这个名字哈，
就是 China 的意思了。China 就是瓷器，这个你们字典查一下就知道什么叫做 China。China 就是瓷器啊。中国这个地方它很会烧瓷器，所以它最靠近韩国的地方那里叫外支那，中那个洛阳平原那里叫内支那、南支那，还有交扯支那。交扯支那这里是在越南的南部，密支那，密支那是现在的那个缅甸的首府哈，还有一个叫法属印度支那。法属印度支那是一个联邦哦，哦，它是在1885年侵华签订的《天津条约》里面，中国啊正式放弃越南的宗主权，啊，所以古时候会烧陶瓷的地方都叫做支那，啊 ，ceramic， 这里就是外支那，有没有？内支那、南支那、法属印度支那、交扯支那。这里还有一个密支那，法属印度支那就是现在的三个国家的组合了，就越南、柬埔寨还有缅甸，组成这个法属的印度支那。啊，洛阳平原是在这里，开封府，啊，啊，古时候哦，印度尊称大唐帝国为大支那。古时候佛教徒称印度为中国，等佛教徒到这个中国来的时候，他才叫做中国人，因为他们佛教徒有一个自我为中心的那个理念，所以他们到哪里都称为中国人。这是孙大炮写给日本首相大卫伯爵首相阁下，他写的这一张是密函哦。全信呢，整张信呢，没有标点符号，因为以前的中文呢，没有什么标点符号嘛，对不对？很正常啊。中国是到那个五四运动以后啊，才会有标点符号了，等于是那个白话文的时候，那个胡适，他怎么讲？拜启大卫伯爵首相阁下，却为今日日本以助支那革新，以救东亚为举，而支那之报酬呢，则开放全国市场以惠日本工商哦。这是孙文他自己讲的，有没有？他自己都叫他自己是支那，所以没有人说他们支那是什么贬低的意思，没有哈。此中相虚啊，自因。相成自大，如见于实行，则日本应可得一切，而寄于英国现有之地位，可以跟英国一样强大哦。讲来讲去哈，都是两国合作，但是中文有一个有趣的现象，我如果这样答应你了以后哈，哦，你都做到了，以后我会不承认，为什么？我只要把标点符号哦打上一样，就不意思完全不同啊啊！他说这个开放全国市场以惠日本工商，对不对？他也可以标点符号就开放哦啊，全国市场啊啊，这个惠日本以惠日本工商，这个就可以标点符号乱乱点，所以中文就是这一点差。你们跟他订合同的时候，千万要注意，千万不要用中文为准，哦，用法文、用日文、用德文、用美文、英文，就是不要用中文，啊，中文它标点符号可以随便乱点，就跟他那个文化有没有？他古时候叫什么？叫官字两个口有没有？要怎么打都是官来判就好了。他如果要判你有罪呢，很简单，此马伤人。你如果要判你没有罪呢，也更简单，马迟伤人。马自己跑到伤人的那个没有办法，所以你没有罪。啊，你此马伤人，你就有罪。所以中国文字就是这一点好处，都可以弯哈。他瓷器啊，瓷器就是
基纳了哈，基纳的优点哈很多呢，它非常容易清洗，只要水一冲就干净，对不对？又漂亮，清脆有声，对不对？这是后半段哈，阁下言辞盖据啊，关于什么历史文佛、啊、这些讲一讲，都是答应日本的条件。他都自己讲他自己是支那嘛，这个 Google 上面，你只要打上孙大炮、啊、就会有这些人了啊。可是吉那这个民族、啊、也很容易清洗，为什么？跟瓷器一样，怎么好清洗？他只要哈、啊、扎就可以了。吉那人哈、啊，烧嘛唔捌输啦，烧济嘛唔捌输，唔过烧怕唔免赢。哦，你捌听过中国人倒一剑剑赢吗？烧剑唔捌输，唔捌赢啦，是吧？所以因烧煤烧钱拢唔捌输，占了钱那了，只要吼抬就好啊，足简单嘞，对吧？佮抬了吼就洗清气啊，所以因啊，拢安那拢涂层，无祖国以来那换皇帝开始涂层啊烧。放火烧，古早的物件拢甲烧掉，所以因即马因的古城无一座啊讲较久的，拢迄个清朝的尔。因的特性吼，因的性格啊，完全嘛甲瓷器同款，安怎同款？很脆弱啊，表面很漂亮，对不对？瓷器吼很漂亮，但是砰就完蛋了。因为诚信吼嘛，完全同款。诚信跟历史吼拢同款，很漂亮，但是非常脆弱，只要稍微一戳就破了。这是习近平嘛？习近平在2014年的时候，他发表演说的时候，这是什么文？这是满文呢、啊。所以是什么人？满洲人。啊、哦！你们人就是讲，因即卖统治阶层是汉人呢，搞错了。习近平啊，平常常常强调儒家等传统的文化的重要性，协和万邦，阐述中国的外交政策，强调中国自古就是爱好和平的礼仪之邦。但是同时呢，跟周边所有的国家海域啊纠纷不断。中国方面啊，坚称这是保护自古以来就属于中国的领土。啊，你敢听？自古自是多古啊？盘古开天吗？还是女娲补天？还是被后羿射日？嫦娥奔日奔月？自多古哦，自古归台湾拢嘛，阮阿公诶，袂使用自古诶哈。自古阮阿祖买台湾的时候，恁拢阿未出世哦，哦，所以哈，袂使用自古诶哈。中国人吼上后骗，好无？36家吼，每一家拢是骗的哦，对不对？每一家拢骗哦，抛砖引玉啦，混血莫疑啊，借尸还魂，每一家拢骗哦。安尼讲足够少见的，所以战争唔免赢哈。这歌足熟的，对不对？万里长城嘛。万里长城，万里长，长城外面是故乡。啊，长城的外面是故乡啊！你是什么人？你就是你真正汉人哦。汉人故乡拢在长城外面，安尼你会是汉人？是那个鞑靼人有无？还有蒙古人、苏俄人、匈奴。鲜卑人不在在长城外面，对不对？啊，你的故乡在长城外面，你说你是龙的传人，这样长城吼足水的，自因周公吼，周公的周公啊，几千年前就开始起啊，对不对？啊，伟大无？哦，敢那足伟大啊！啊，你那人客来领导参观，你也去带去参观领导的围墙啊？哦，领导的围墙啊，起偌水的呢？
去偌悬的呢？外口拢我的土地，这句话敢会听？人一定笑你笑的，为什么到这讲外口恁的土地，恁唔拉讲神经病？搁再讲讲，阮家的土地哦，死鸟飞袂过，同款意思嘛？你袂使后边讲的，你知不知？这曼德拉去参观的时阵，吼、哦，马去出来去看长城啊！曼德拉笑个，你知？吼、哦，外口恁的拢恁的土地。想了就起爱笑，你讲哪有人全世界这戆的啊？起这大间的家格啊，比柏林围墙壮观一万倍，啊，比我的建议壮观一亿倍。安尼讲，带人去参观呢，每一个的领袖哈，你来拍万里长城的照片哈，每一国的领袖去参观，大家都做爱笑的。笑甲讲，啊，哪有人遮戆个，起遮悬个围墙要创啥？讲好大的建议啊，连铁窗都不用。这样，伊是首位美国南非的黑人总统哦。伊讲哦，没有人一生出来就会因为肤色、出身或宗教信仰去恨一个人。恨需要学习，既然人民可以学会恨，那么同样可以教会他们爱，爱比恨更容易走进人的内心。所以全世界都在教什么？教爱。只有中国人这个吉纳人教你怎样爱友好，要孝顺。我给你问看看，你哪一个最友好你老爸老母？吼，我偌友好，叫三顿拢嘛食鸡腿。啊，唔过你若无爱恁老母有好吗？你搁较友好都假，啊喏，你无爱你的老爸老母嘛？你敢若友好无好啦？知唔知？你爱爱，爱有爱因才是友好。你友好搁较济吼，无爱你拢假哈。其实因要甲你教是讲叫恁爱友好皇帝啦，啊、哦，要孝顺皇帝啊。哦伊是第一个美国南非民选总统哦，纳逊曼德拉在2013年去世，95岁哈。他因为对抗南非的种族歧视哈，得坐牢27年。他说的最好的一句名言呢，就是“教育是用来改变世界最强的武器”。所以为什么你们要来上课的原因在这里。我憎恨种族歧视，因为我认为那是很野蛮的，不论是来自于黑人或白人。啊，不过吼，黑的甲白做好分的，对不对？黑的甲白连分都免分，就知影讲倒一个黑，倒一个白。不过吼，红黑狗遐甲红狗遐分袂清楚，为什么？因为黑狗遐青眉啊，对不对？它是闻味道的。所以看不出来说红狗那跟他没有同样，他只要闻味道就好。所以黑狗那是痴迷的嘛，对不对？他是瞎的嘛，所以他要闻味道。很简单啊，红蚂蚁就利用这个习性，杀了黑蚂蚁以后把他的体液涂在身上，嘿，他就变成黑蚂蚁了，他的子孙啊，就在为他工作了。所以这就是黑蚂蚁跟红蚂蚁的关系啊。曼德拉吼，伊个目睭是无青眯的，迄足好看的。这样，所以白人啊，林肯啊，将黑人解放的时呢，吼、哦，黑人吼、哦，心头啊吼，唔知影，心头啊拢讲，你为什么要解放我们？我们当奴隶很好啊，有的吃，有的住啊，有工作做啊，你为什么要解放我们？解放了以后，我无饭通好食，无工课通好做，无所在通好住，所以黑人迄阵啊，侵头咧暗杀林肯，暗殺不成功呢。这就是黑奴的照片，我这油画，黑奴哈，迄阵上船，整船都这样，这是黑奴哈，这是伊的解放宣言。现在放在 Ohio
在1862年9月20号，这时候正在南北战争第二年，林肯声明哦，联邦掌控下的州啊，他的奴隶最迟于1863年1月1号以后要解放，就是拄啊迄份解放宣言哈。啊，人家荷兰解放了后啊，什么人上欢喜？乱乱讲，荷兰吼感觉足痛苦的，无工过头好做，无饭头好食，无地头好住。啊，白人呢，无人头好做工啊，哪会敢欢喜？所以荷兰甲白人拢无欢喜。啊，上欢喜什么人？龙的传人上欢喜。哦，龙的传人吼，即马马上有工课啊，对不对？马上会使去遐代替黑奴的地位啊，对不对？这就是迄阵啊，坐船哦，要坐2个多月哦，才能漂流到美国呢。到美国以后啊，跟那个黑奴坐船是不是一样？只是他们名字不是叫黑奴哦，他们叫华工啊。哦，叫龙的传人，是不是名字很好听？哎，对呀，啊，这就是华工啊，龙的传人了。1862年的时候，美国开始修建太平洋铁路嘛，建了十几年，工程非常的艰巨，2000多公里，穿越崇山峻岭沙漠，就是10000多个华工去盖的。不只盖这个，连加拿大的铁路也是叫他们盖的。铁路盖好以后，它西部跟东部一连接，开幕。这些华工有没有在照片上？他们只是奴隶而已啦，没有人会看上他哈。在清末的时候，民不聊生的情况下，一批一批主要来自广东、福建的穷苦农民登上被称为浮动地狱的海船，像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拥挤蜷缩在船舱内，日则并肩叠膝而坐，夜则交骨架足而眠。一个贴一个，在海上漂流2个多月，来到美国加利福尼亚做苦力。有记载当年真有4艘船，共载了2523名的华工去美国，途中人数死了1621个，死亡率高达64%，这就是用13楼一回头，你讲这个华工啊，不是来台湾的，来台湾，来台湾敢有工头做？台湾敢有金矿头哦？较早有比日本人迄阵傲的时阵尔，对吧？台湾哪有工头做啦？所以其他人绝对无来台湾的哈，台湾迄阵啊无欠工哈，咱无咧起铁路哈。啊，这样华工好无？哎呀，你坐船坐2个月，计去到美国做啥？做黄奴了。死亡率6%多哈，这都是龙的传人。1918年哦，自登船哦，他也要赴欧洲，去欧洲干什么？去欧洲也是一样，当奴隶了。这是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去帮忙打一战，他们当奴隶很简单，因为很便宜嘛。为什么？中国人只要求有一口饭吃就好了嘛，对不对？你那见面都嘛问你吃饱没有，都是这个原因，只要有饭吃就好了，其他的都没关系。所以他们的土吉纳人就是在吃饭。啊，在外国人呢，得指挥他们有没有？他们只在乎吃饭就好了。每一个都留着辫子有没有？这都是为了那全世界人拢笑因不干净、不诚实、不守时的原因呢。你讲呢？想看嘛呀？留上简单呢？你的头毛呢？留辫子扎成这样，你会多久洗一次头？1个月哦。因哪有时间头洗头？逐工做10几点钟的工工课，哪有时间头洗头？困都袂赴啊，对不对？食饭都袂赴啊，哪有时间头洗？
啊，你个想，这那白个半年来，你结果安怎？会干净啊？这就是龙的传人。对啊，整批哦，有的还不是坐船的、哦，到欧洲去打一战。讲好听是去打一战啦，其实是去当炮灰啦。加拿大的太平洋铁路也是靠这些华奴在1881年到1885年哦，3000多公里哦，参加着陆的公轮呢1.7万，其中4000多个人哦葬身于落基山脉。完工后，加拿大的总理约翰麦克唐纳说啊，没有华工的协助啊，太平洋铁路无法如期完成，加拿大西部的资源啊也没有办法开发。所以华工贡献很大呢，但是只是奴隶啊，对啊，他们抱着发财赚钱的梦想，14万的华工啊，在一战到法国去，到英国去，都是去当奴隶啊。当奴隶，中国人是自古来就在当奴隶啊。都一样，有吗？到欧洲去啊，排队整齐坐着，等着点名上船。连南非啊，都请这个南非是黑人呢，就是黑奴的国度呢。黑人啊，还可以请得起这个黄奴，你看多棒！现在呢，哦，现在更棒，现在当奴隶啊，免出国哈。对不对？那个被咬了一个的苹果啊，只要写订单就好了。我订单，哎，那个 iPhone 啊 ，iPhone 啊 ，iPad 啊，1000台，1亿台。郭台铭呢，马上哨子一吹，哔，来，这些人，哦，就来当奴隶了，多棒！连出国的船票都省了。这个非洲啊，还请他们去种甘蔗，有没有？收成。加拿大，盖完以后啊，盖巴拿马运河，全世界很多工程，很多需要很多人呢、啊，很多人是假的，是很多奴隶啊、哦。巴拿马运河以后盖完以后呢，现在呢，现在尼加拉瓜，那个瓜地马拉也要盖了，有没有？最近有没有？连是全世界第二个。美洲的运河、啊、在那个尼加拉瓜的样子，也是在巴拿马旁边而已，也要盖一条。这只哈是美国的母牛了，它的名字哈叫做密尔克谢克，从小跟这些狗哈长在一起，它哈认为自己是一条狗，你饲料没有放在盆子里面，它不吃哦，多伟大！它不吃青草啊。他认为他是狗，他的所有好朋友都是狗，他拒绝像其他的母狗一样吃草，母牛拒绝像其他的母牛一样吃草，他希望和他的狗朋友一样，食物被放在碗里面，但是他会变成狗，他叫声也不会像狗，只会猫猫叫而已。这个老鹰啊，你在Google 上面打上 YouTube 上面打这个老鹰与小鸡的故事，这个影片就会出来。老鹰跟鸡生长跟鸡长大会变成鸡呢，你们不相信我一个朋友在花莲从小就养了一只老鹰，养在鸡笼里面，鬼毒啊来的啊，所以一只老鹰不会飞，但是呢，它会走，跟鸡一样的走路，吃东西跟鸡一样吃，最后呢，它就变成一只鸡了。这个故事上网稍微看一下，老鹰跟鸡一起长大，自然而然就会变成一只鸡了。而且呢，还是一只被歧视的鸡哦。为什么？所有的鸡都知道它是老鹰，
但是那只老鹰不知道他是老鹰，所以他被歧视了，没有一只鸡想跟他做朋友了。文献会台湾通志里面这个第三册六十页里面说，乾隆23年，也就是在1758年的时候，令归附的平埔族征法结变，并实施释姓的政策哦，这是在台湾哦。议令改用汉名，此令一出哈，雍正8年归附的就60多万呢、啊，咱台湾的平埔族、平埔番呢、啊，就马上就改了60几万了、啊，因为什么？你改名了，马上就有利益啦。你若讲叫伊来办一张身份证1000块，无人要来啊！你若讲你来办一张，我3000给你吼，马上咱就搞啊，对不对？所以足简单的，伊就是安尼。你只要来办了、啊，来恢复办我的那个汉姓啊、汉名啊，我就给你利益。在那个1783年的时候，归附的人数更多，总共有91万人。啊，迄阵啊，人口嘛才200-300万呢，啊，唔超一半拢归附啊。对不对？释姓使台湾籍呢，港的做工啊？为什么？你拢港姓王的，港姓虾的啦，港姓蛋的啦，所以拢港做工啊。我吼变吉纳人挡袂掉啊！吉纳人吼，因有种族优越感呢。安怎种族优越感？他不愿意和台湾的藩呐同祖宗，迫使满清政府吼紧急叫停。因什么种族优越感，就是这样。哪有人会使做奴隶？讲同款的，哪有人才阮遐敖？做奴隶阮上敖，会当将家己的宝贝啊切掉来做奴隶，安尼有厉害无？你哪会使跟阮比？你若袂使哈，干那阮汉人啊，才有这权利，会当家己宝贝切掉，做啥？做宦官，对不对？哦，以前啊，因做宦官偌光荣的呢。听我把鸡鸡切掉当犯官多棒！在边仔这犯官，讲较好听讲犯官啊，好多太监。太监您知影啥？即马太监鸡吼，最好食个无？就是这。所以哦，迄个中华民国跟等于台湾迄个啊。伊要选总统的时阵吼、哦，拜托恁个饲小猪有无？吼、哦，清朝迄阵我嘛甲饲小猪饲一只，饲甲偌欢喜个，搁抢无？吼、哦，爱排队抢小猪呢。伊讲猪猪相连到天边呢、啊，铺满小英总统路了。你爱怎样呢？猪的眼睛是瞎的呢，为什么？你只要给他有一口饭吃吼、哦、就好了，对不对？所以猪的眼睛是瞎的。伊讲哦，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嘛，对不对？啊，台湾等于中华民国。奇怪呢，这明明都四字啊，这两字也会同款，是不是？咱拢唔捌字。其实哦，颠倒较像的是这个，英九等于英文嘛，英文等于英九嘛，这唔叫较哇。中华民国是四字，台湾两字要来相共，这唔叫较共。英九跟英文是同款的，哎，拢甲你骗，甲你骗讲什么英文较好咯？其实吼，因自古早就拢甲你骗，甲骗啊！汉满蒙会战，那么比定诶，大家颜色都相同，都黄色的皮肤，安那会奇怪？做皇帝拢遐，安那会做总理拢遐，做总统的那会拢遐啊？拢迄个满的啊？拢龙的传人呀，啊，您是猪的传人，啊、哦，湖广客民疫苗啊，拢分袂清楚，为什么？因为皮肤拢港线，都黄色，所以你们搞不清楚为什么都是满洲人在当。黑白分很容易分，黄色分就很容易。蚊子哈、哦，蚊子您知道，蚊子哦对黄色是色盲啊，它对黄色分不清楚。所以你家要7层黄色的就没有蚊子了。所以哈、哦，中国人哈、哦，吉纳人啊，拢黄色的，所以搞不清楚。
在我们的历史上哦，宦官专权睁眼出一幕幕的祸国殃民的惨剧啊，其中东汉啊、唐明三代都为罪。秦国的时候，赵高，东汉的家呀，拢太监了。尤其上出名的讲这李莲英嘛，哦，这家拢臭名一秀万年呢、啊。这个李莲英啊，这些拢犯官呢、啊，那会使跟阮烧钱的，对不对？干那阮这会使服侍上皇帝啦，其他的人袂使。恁这犯呢，所以呢，历史拢是皇帝咧写的历史，对不对？恁人就是讲恁家族谱啊，真正咧。其他人的族谱，较早是皇帝才有族谱呢。一般人连字都唔捌，咩有族谱？对于迄个商朝的时阵啊，商朝的时阵都已经拢无族谱啊。安怎讲？秦国啊，将所有的历史、所有的册拢烧掉嘛。秦始皇无将所有的册拢烧掉嘛。啊！恁那个有族谱，哦，恁为皇帝来啊，恁皇帝子孙哦，炎黄子孙哦，秦始皇哦，伊嘛唔是汉人呢，恁就是秦始皇是汉人哦，这叫做秦始皇的像啊，啊，这个讲哦，做汉光武呀，这是历史顶头啊。什么有点像，根本就同一个人。你个想啦，人家写历史的人，多一个捌看过秦始皇，啊，多一个捌看过汉光武，所以因是用想的，你知不知？用想的吼，哦，这个叫做秦始皇，历史会使用想的哦，所以呢，历史拢假。这讲叫做汉光武帝。长得很像哈、哦，所以因的历史哈拢假，你唔能就是讲因历史吼辉煌五千多年，那假历史哈。啊，历史是要创啥用？历史就是要见往开来，要见察以往嘛，才当开创未来嘛。啊，你以往都是假的，啊，你怎么开创未来？所以哈、哦，你一定会灭亡。所以中国人的历史哦，从来没有多长过了。秦始皇啊，只有十五年而已啊，对不对？啊，哪一国叫中国？孙中山创的那个叫做中国，唯一那个嘛就较像中国俩。较早敢有做倒一个做中国？大清帝国、大明帝国、大宋帝国、大唐帝国、大汉帝国，有倒一个做大中国？嗯，自己膨胀一下说他们是中国。这秦始皇哦，这嘛拢伪的呢，你能就是讲真正有人看过伊呢？秦始皇哦，在西元前259年哈、哦，那时候出生哈、哦，他的名字叫姓叫姓嬴，名字叫郑，叫嬴政啊，13岁就做王位了，39岁啊、哦，统一基呢，秦始皇创立各种制度实施哈、哦，钱同币。币同行，车同轨，书同文，焚书坑儒，有无？所以所有的书通通烧光了啦。还说你们有5000年的历史哦，底下的人学大哈。秦始皇暴政的代表作哈、哦，就是焚书坑儒。严刑峻法哈、哦，实施暴政成为专制集权的代名词。全世界所有的暴政通通都叫秦始皇。他是支那历史上第一个使用皇帝称号的君主，此后都称为皇帝，所以叫做始皇帝，有没有？这个币同行，钱同币，币同行，古早钱就是这样，所以呢，中文的文化里面怎样？币就是钱，对不对？币就是钱，尤其那个现在最流行那个字，有没有？你们现在 Facebook 一上去，不是要猛按赞赞赞，一直赞赞赞，有没有那个赞？赞哈，就是说好话的意思嘛。啊，说好话呢，
要先用两个钱买，对不对？赞是不是这样写？先用两个钱买你的好话才是赞，这都是中文的文化。那瞎玩的不赞啊！也绅士哈，也老爸叫做艺人，老母叫做赵姬啊。司马迁讲哈，伊是吕不韦的囝，执政了哈，远交近攻，十年左右就灭了这六国，结束春秋战国以来长期的纷乱。国家版图实在哈，北扩千里，百越之地尽皆俯首。百越的是都以，百越的是福建、福州、广东，这些的是百越。抵御北边的游牧民族屡次侵犯哈，修长城。哦，恁就是干哪？秦始皇一尊叫盖长城哦，不是哦，秦始皇之前就已经盖长城了，他是把秦国、赵国、燕国三国的长城连接起来，并扩建啊，以防匈奴的入侵。所以哈，秦始皇嘛惊匈奴，秦始皇吃歹嘛是惊匈奴，安怎？其他人都修建乜嘢？所以爱起长城。长城就起好了，其实这每一段的长城拢带几那人啊？起这是偌艰苦呢？《史记》里面就记载哈，民夫尸骨填平的沟壑，相传长城底下多通通是白骨，恐怕不是屈原。所以即使没有武器可用了，陈胜吴广仍然揭竿起义，还成功推翻了秦始皇呢。没有武器哦，还可以推翻秦始皇。看秦始皇啊，那时候根本就是不堪一击、啊。这些哈、建设，下面建设万里长城啊，阿房宫啊，有没有？还有那个兵马俑啊，所有的钱都花在这里啊。你现在看到那个兵马俑啊，嚯、那个实在是很厉害，才多久？才十几年而已，所有的钱都填在那里，难怪会马上就垮了。这兵马俑哟，没，这要起一，要搞一座是无简单嘞。你不是讲在即马咧烧毁啊呢嘞？就是迄阵啊，秦始皇说管的土地无？秦始皇在开封的家吼，暗箱里破一些呐。秦始皇不是汉人呢，汉高祖刘邦嘛不是汉人呢，你就是伊只头前一个汉人，伊就是汉人啊，不是呢？隋高祖杨坚嘛不是汉人呢，唐高祖李渊嘛不是汉人，元太祖嘛不是汉人，这些拢不是汉人呢，这些拢太汉人的人呢，对不对？啊，恁叫伊什么？吼、哦，因为历史写个偌好听，对不对？汉高祖，台地的人你就叫他做啊。隋高祖、唐高祖、元太祖、元世祖、明太祖、清太祖，这些拢台支那人的人呢，拢侵入支那人的国家呢，啊，恁这拢个叫太祖。尤其上特别的就这个哇，这个成吉思汗。你给您盖一个苗这些成吉思汗。成吉思汗这里汗是皇帝的尊称呢。那有人给你别告啊，你个叫皇帝，你等于叛国呢。汗是大汗天可汗大王的意思呢，对不对？也叫苗这成吉思铁木真的。啊，这些人哈。李渊是八大柱国，因阿公是八大柱国之一呢。元太祖这个是蒙古人呢，啊，这个是满洲人呢，啊，这个是迄个契丹人呢。因信明教的嘛，明教就是即卖迄个伊斯兰教哇，伊斯兰教就是明教的。啊，元世祖是这个孙嘛，对不对？杨坚都不是支那人，
嬴政伊是羌族，伊老爸叫做异人，有无？即个哦，大汉帝国个王刘邦啊，伊收秦始皇在兵马哈，消灭楚国。大楚国伊家就是白越人，楚国就是建庚当福州家，就是楚国。大隋帝国是突厥人，大唐帝国是八大诸国的鲜卑人嘛，所以吼，这些拢外国人呢，无一个好做中国呢。所以因上后甲你教喏，儒家思想你们要孝了，要顺，有没有？为什么？要孝顺皇帝啦。全世界都在教这个 love。Love 分很多种，你不要以为爱只有一种，爱你要自己去分辨，男女之爱、兄弟之爱、姐妹之爱、父母之爱，完全都不一样，你要自己分辨，不然我才会其他人跟你教，所有的钞票颜色都差别很大，有没有？你只要一拿这个一百的，这个一千的，很容易分辨，你没那么戆。美金每一种都是绿色的，你没有仔细分辨，你就吃大亏。啊，你不会分辨呢，他把你分辨，他帮你分辨，你自己要吃亏。你要自己分辨，才不会吃亏啊。伊嘛拢甲你教哦，只要有恒心啊，铁杵都可以磨成绣花针，对不对？不利哦，只要有恒心啊。嗯，对了，这个刚才吼，竹子啊，只可以磨成牙签呢、啊，你知道？木头只可以磨成牙签呢，铁线吼、啊、不可以磨成针啊，铁线呢、啊，铁丝啊，你再怎么磨都是铁丝而已啊，做不了针啊，要钢才可以啊、哦，因为支那人吼、啊、不会炼钢。其他人足够吼，伊干来要分好铁跟坏铁呢，因拢是铁呢。铁哈不能做成宝刀哈，所以为什么因为怕输的习惯，因伫遮。中国人从来没有什么宝刀宝剑，对不对？你能够是讲倚天剑、屠龙刀、青龙偃月刀，迄拢是小说哈。你能够是讲真正倚天剑哈？因不要炼钢，要磨成针一定要是钢才行、哦、这如果那个五金的都知道，钢才可以做成针啊。他们要强调好男不当兵，对不对？好铁不打钉嘛，好男不当兵嘛，好男不当兵怎么打胜仗？都是一些烂咖，当然一定打输仗了、啊、所以中国从来没有打赢过，就是这个原因啊、哦，又没有宝刀，又是一些烂咖，当然一定打输了、哦、他们不会烂钢，但是、哦、他们会啊，会烧瓷，还会养蚕，最厉害的是放冲天炮，对不对？我、哦、最近他们那个台北市政府好先生啊，他也很会放鞭炮啊，对不对？一放就好几亿啊。日本人吼、哦，咧征兵都无同款啊！日本人来台湾征兵的时阵，嚯、哦，每一个啊都要审查呢，要调查你的身家呢，要看看你的身材怎么样呢，要看看你的平衡感如何呢，体重怎么样，身高怎样都要挑呢。现在好男都在当兵呢，所以日本人挑的兵啊，几乎每一个都是将军呢、啊。啊，那中国人、其他人，每一个都是烂咖，你说怎么打仗？一定打输的嘛。所以国民党只会什么转进、转进再转进，对不对？这就是汉林的所在。汉林四周围都是蛮夷之邦呢，有没有？东夷、北狄、西戎、南蛮，咱就是较属南蛮的。因为咱讲好老话，好老话就是满族人都讲的，这就是好老啊。
济南人哦，拢已经唔是汉人了哦，台湾人更加唔是汉人。汉族哦，向为少数民族，早已经被众藩包围消灭。古时候，华夏人尊称洛阳盆地四周的外国人为东夷、西戎、北狄、南蛮嘛。这些外国人哦，土地大，人口众多，轮流统治支那。4000多年来，人口居于少数的汉族啊，血统上早就已经融入多数的异族当中了，亡国也亡种了，哪里还有汉族？现在啊的中国历史啊，以汉族为中心啊，是假的历史。有汉族、汉人这个名词是国民党跟共产党创造出来的。以前啊，满洲人啊，那个清国的皇帝叫他们叫什么？叫南人啊，泥赞啊，南人啊，就南边的人啊，泥赞啊。这是迄阵啊，西夏嘛，南宋、金国被蒙古打败的时候，那个时候的地图。那你知道还有吐鲁番哦，西辽啊，啊，你知道叫做啥？这叫做新疆呢、啊，这叫做西藏啊。其实人不是叫做西藏人，人叫做吐蕃。啊，这叫做东土耳其斯坦。东土耳其斯坦，人伊嘛是一个国家呢。迄阵啊，西辽去有四点鬼拍败的款呢。讲古听讲什么拍败？四点鬼敢去拍败西辽人？伊是去用做竞赛呢，叫大建公主掠去做竞赛呢。安尼讲，我做建你啊。其实上盛支那的历史就是这南宋的时候包青天啊，对不对？这才是真正支那的历史。吼、哦，因多伟大呢！五千几年哦，唯一出了一个包青天啊，唯一的一个清官哦，包青天啊，这转世给兄弟们哦。学者啊，普遍公认11世纪的大宋帝国才是真正属于支那的黄金时代。大宋帝国在整个11世纪是全世界唯一可以列为最强大的国家。啊，你不能说是包青天是真的，包青天是连续剧呢。你不能说是说你真正的思想有包青天这个人呢，没哈。你自己上网 Google 一下包青天哈，那是中式的连续剧哈。不是有这个人哈，中国历史上没有这个人哈。他说哦，这个尚方宝剑哈，如朕亲临呢。结果呢，他说北京话呢。你知道包青天在哪儿？开封府嘛，对不对？啊，开封府在洛阳平原呢。洛阳平原都嘛讲河洛话，哪有一个在讲北京话？哪有一个讲满洲话？所以呢，是讲河洛话呢。啊，连续剧看伤多啊！你叫是包青天真正讲北京话，其实真正无这号人啊，那是小说哈、啊。你唔通叫是讲真正有包青天，伊个历史顶头真正有包青天无哈、啊？真正有诶是这个人啊！哦，这成吉思啊，成吉思伊人个人叫成吉思汗有无？啊、哦，也正名啊，这成吉思，伊是铁木真啊。1206年生的哈，蒙古各统一蒙古各部落，尊称为成吉思汗，建立蒙古的政权。啊，其实成吉思哈嘛唔是生做安尼啦，安尼话起来拢做慈祥诶喎。哎，成吉思汗伊那遐慈祥，那有可能拍去个澳洲，对不对？哦，伊话起来足成恁阿做诶，对不对？哦。这个汉呢，这是蒙古文呢、啊。蒙古文跟满洲文、哦、差不多，很像。也正式国号叫大蒙古国。啊，忽必烈是大元帝国啊，从来没有一国叫从中国的哈。蒙古武力兴盛的时候，发动三次西征。领导第一次西征的时候，灭了西辽、花剌子模国，还有亚美尼亚、乔治亚就是今次嘛讲的什么，三小国哦，
这真啊人作歹的一个习惯，人较细个的方个讲叫小国三小国。人这个三小国吼，每一个拢比你台湾较大，啊，恁讲叫三小国。因吼十二万的大军吼，就听打赢欧洲六十万的联军。所以蒙古人，你有猜迄个天目真为的迄张遐慈祥哦，猜你那做的相片啊，无可能的。成吉思啊，一届问伊的迄个部将吼，伊讲人生上快乐是啥物？伊的部将讲吼，那春天的时阵骑马饲羊啊吼，都会当做上快乐的人啊。成吉思伊安怎讲？伊讲。人生最大的快乐就是打赢敌人，把敌人驱逐，夺其所有，见其最亲之人，以泪洗面，乘其马，纳其妻女，这才是人生最快乐的，就是战争。这是他的部将最爱饲羊的，说这样就最快乐的。成吉思哪有那么简单，哪有那么简单，这样就可以打赢欧洲。这较像成吉思啦，这伫呼和浩特成吉思啊，也纪念碑。这蒙古人这是因的，应该尊称伊的。其他人叫尊称伊。1227年成吉思啊去世在六盘山。也继承者下面人就是忽必烈嘛，忽必烈为了。报复西夏，抵抗啊！下令从皇帝到乞丐啊，全部都杀光。所以啊，一换朝代就是安怎屠城，把所有人通通杀光，就变成我的人了。你不服从，现在比较简单了。现在哈，就抬迄个老人就好啊，老弱妇孺，老嘞做啥？做奴隶的好啊。忽必烈吼，杀支那人有1800万人哦，高雄的汉民族拢去互灭去哦。四川哦，伫个蒙古帝国的时阵哦，估计大概有2000万人左右啊。去互杀完了吼，竟然剩80万人。你看安尼，几乎成为无人区啊。蒙古人吼，根据啊，人种甲分做四等人，第一等是蒙古人家己嘛。啊，个伊个地位相关。第二等是色目人，包括西夏人、跟回回人、跟卫突尔人。第三等是金朝所统治遐个汉人、甲契丹人、女真人，都、就是满洲人才爱往。第四等吼，都是倒位，都是汉人啊。汉人因叫做啥？叫南人，就是南宋所统治的所在的汉人，甲其他各族的南人社会地位最低，都是倒位。客家人啦、啊、广东人啦、啊、福建人、福州人啦、啊，都、就是拢遮个话，都、就是南人啦、啊。通敌点吼，对汉人吼、哦，本来是拢要个台湾打呢。为什么？汉人吼、哦，干那要做奴才呢？什么拢不要做？忽必烈本来是要个台湾打，所有的产哦，所有的良田都要作为牧场。因为蒙古人呢，只会养马、养牛、养羊嘛，要种啊，牧草自己会长起来啊。他们本来是牧羊的嘛，就是因为这个人叫耶律楚材啊，劝说那个忽必烈啊，把他们杀光了，留下老弱妇孺哈，来干什么？来缴税，来做饭给我们吃，多棒，对不对？御楚材公他们可以留下来纳税，所以很多的那汉人呢，非常感念这个耶律楚材，没有使他们灭种，所以盖了这个寺来纪念他。天国顺治二年的时候，史可法督军扬州的军民抵抗清军的围攻，有没有？守卫战失败以后，满清征服军队对扬州城内的人民展开惨无人道的大屠杀。你们只要在 Google 上面打上什么叫扬州十日，
就会出来了。中国人被打败以后，江阴之土、南京之土、嘉兴之土、金华之土、同安之土、湘潭之土、太谷之土，这都是拢建书以后的结果，图层。你只要打上南京之土，或是昆山之土、济南之土，随便打上哪一个之土啊，资料都会出来。现在 Google 很方便，啊 ，Google 太好了，现在已经没有什么秘密了。他们把前朝一推翻，建立了新的朝代，就把前朝盖的皇宫啊、宝殿通通烧掉，然后自己再盖新的。所以历史证明，只要你打败了支那，你就可以主宰了，他就会叫你阿公啊，叫你阿祖啊。所以日本那时候如果没打输美国，这阵已经变成日本天皇、日太祖、明仁天皇啊，有无？都叫伊太祖啊嘛。啊，日本人不是打输中国呢，是打输日本呢，迄嘛不是打输美国呢，是打输美国迄两粒原子弹呢，对不对？原子弹是脏弹呢，是不合战争法的呢。只能上可怜的就是这。八国联军哦，不管倒一国啦，打赢中国的时阵哦，来管中国人，中国人拢上幸福的，对不对？上歹的就是因支那人家己管，不管倒一国哦，那管支那人，因即阵拢足幸福的。迄阵啊，日本有帮他们成立满洲国无？满洲国嘛，足进步的。迄阵啊，成为乌托邦，因为工业啊，迄阵啊比日本还先进。还可以自己造车，结果诶，苏俄怕日本先战以后，打了一个礼拜的仗，占领了满洲，把满洲所有的金块、黄金啊、债券啊、所有的物资啊，通通再去苏俄，所以苏俄人现在就过得很幸福了。这是台湾哦，无属中国的政治基因哈。在大清一统志里面272页清楚记的，台湾府自古封号之地，无统中国，名叫做东番。明朝的时候为荷兰人所占，属日本。顺治6年的时候才去郑成功占，所以台湾是谁的土地？自古早就是日本的土地。这是大清一统志里面，台湾府自古封国之地，无统中国，名属日本。这是所以支那人因早就知影，唔只下关条约遐甘愿讲挂号人，挂号天皇的时阵，伊阁安怎解释？台湾人啊，男无义，女无情，鸟不语，花不香，这个东西不要了，对不对？狄仁公哦，其实是日本人嘞。您就是郑成功是清国人啊？郑成功是郑芝龙的仔嘛，对不对？啊，郑芝龙是海产嘛，海产没有国籍哦，没有一个国家哈说会承认海贼是我们的人，所以他是无国籍的人哈。啊，无国籍的人娶日本某，当然伊变做日本人啊，变日本人了，生下来囝在日本生的。郑成功在日本生的哦，所以郑成功是什么人？当然嘛，日本人。郑成功嘛，讲日语的呢，也不是多的呢。这个吼，拢个叫做倭寇。这样，就甲换一个清国的服装，就变清国人啊。伊这迄阵啊，翻户口吼，就是迄个和睦的时阵写的吼。伊知影翻户口内底知影台湾人啊是原住民哦。在1661年的时阵吼，台闽客吼才3200个哦。
在台的闽客哦，下面有一个闽客，就是闽南人跟客家人呐、啊，在台湾的才3200呢。第四入台了，炸37000的兵过来，病死6000，地成功灭了哦吼，42000个迁登去中国哦，登去中国是无影，是登去清国啦，哦，啊，迁登去了，在台湾的剩偌济？剩无偌济啊啦。这个实录来对阁下哦，闽客被赶回中国。大清帝国台湾的户口籍，不管是民或是藩，全部是藩，所以其他人哈，因为种族优越感的底下，全世界所有哈都是藩。犹太人属犬类，对不对？因为那里犹的是犬嘛。啊，白人呢，有红毛藩呐，对不对？红毛藩呐。哦，洋人、洋鬼子啦，东夷啦、南蛮啦、北狄啊，这拢番啦。干那吉那人唔是番尔，对不对？啊，上番的人就上叫人拢番，对不对？迄就是因家己番叫人番。所以郑成功是日本人嘛，所以伊是。伊怎个生两个囝呢？郑成功娶日本某了，生两个囝呢。一个郑成功啊，郑成功也本名叫做田川福松，也小弟叫做田川七左卫门。因为家族啊，即摆搁伫日本哦。来台湾发展的是干郑成功了。伫个日本吼，还有纪念馆哦。这是台湾的纪念馆啊，穿清国衫、清朝的衫，穿旗袍。所以因即摆拢甲恁讲，哦，女孩子要穿旗袍才会漂亮，好无？哦，恁就是旗袍是汉人咧穿的哦，旗袍是旗人穿的哈。哦，旗袍穿了足水的，对不对？唔过是旗人咧穿的哦。啊，恁讲的话呢，普通话，那是满洲话哈，满洲话就是北京话。迄阵啊，马关条约、下关条约吼，挂台湾吼天皇的时阵无，是干那挂一块啊，对不对？啊，挂一块的时阵，清国的皇帝真不要脸，对不对？啊，哪不要脸？你卖厝给人的时阵啊，你的厝干那安尼尔呢？啊，隔壁这的菜园啊，你顺续共卖，有无？安尼你哎呀！你有够不要脸的，你知不知？你卖给人，你这间厝卖给人，连边仔菜园啊，煞共卖去，够不要脸嘛？爱国安怎讲？台湾是鸟不语、花不香、男无情、女无义的所在啊，所以紧挂挂去好了。这是。1922年的2月6号，在美国华府所签订的军备限制条约哦，所以全世界都有在限制军备哦。人就是讲无呢，签的人有像美国、英国、法国、意大利，还有日本帝国。签这个合约了，讲安了要限制哈、哦，航空母舰袂使超过几台。哦，你的武器袂使超过偌济，迄就限武条约了。顶头19条哈、哦，明确将台湾跟澎湖界定为日本的国土哦。所以台湾人出国啊，爱炸护照嘛，炸护照即张迄阵啊，日本帝国，哇，护照哦。台北关台北，什么鬼？北门街，李济先42年，迄就是即迄阵个护照，即台湾人用啊，出国爱用护照，日本帝国个哦。啊，迄阵啊，户口嘛有交接，对不对？
清国人是无咧建立户口的嘛？日本人来了建立户口，伊番吼拢总有偌济？1893年的时阵，迄阵还搁伫咧清国嘛？迄阵台湾的人口有254万左右啊啦。这是大约啊尔。1896年，九六年就是迄阵已经马关条约已经挂号台湾啊，挂号天皇啊嘛吼。台湾的人口257万哇，超过3万了哇。1896年吼，日本把甲所有清国人拢赶出台湾了，因为安怎？根据马关条约、下关条约吼，乞丐、罗汉卡，这些无大的所在拢驱逐出境。1897年，台湾居民分县处理手续，通告6条原则。第一条，5月8号前没有退出台澎的，而在台澎有一定住址者，依马关条约视为台湾居民，日本的臣民。日本的臣民哈，都是宝贝，日本的天皇的臣民嘛。第五条，伊讲哦，若不愿做我日本人的臣民，对户籍顶头剔除，另外设簿啊登记，登记做啥？外国人，无户籍。所以吼，咱台湾人拢翻啦。汉文化上大的问题就出伫遮，使用非常的无方便，足歹学的。全世界上好学的就是啥？英语上好，26个字母尔嘛。哦，拆开我逐字拢嘛捌，对不对？有简单无？中文敢若波波摸吼，拆开都毋那26字。所以吼，上好的就是英文，上歹的就是汉文。伊敢若唯一的好处就是敢若看起来足水的。哦，写起来小鸟好像画起来好像一只小鸟，马画起来好像一只马，很漂亮，就敢若碗感官啦，飞扬碗感官很漂亮，一敲就破了。因吼要学中文吼，无简单呢。啊，自细汉就安尼看看学安尼。为生字抄抄写写，一直练习，练到大学还不会作诗，对不对？你读到大学还不要作诗呢？所以哦，应该1949年的时候哦，还佫80%的人是文盲，啊，好些人才读书读得起呢，不是凊彩人就读得起的呢。因为文化有毒的是这样。所有跟女孩子在一起的都不好的。您自己查字典，有哪一个字跟女孩子在一起的会好的？啊，跟孩子在一起才会好啊，啊，跟男孩子在一起不会好啊，跟男孩子在一起才更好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字也不好了，对不对？女孩子如果越多越难听，来，每一个没有一个跟女孩子在一起的，这是好字哦。连姓姓是要生孩子才姓啊，对不对？唯一好像这个女孩子要越少才会越妙。奇怪，安尼吉纳人奈袂等见，我想拢无。女孩子越少越妙，啊，吉纳人照你讲早就等见啊咧，奈无我想拢无，我这想无足奇怪。其实吼，文字应该是在中性的嘛。英文有哪一个字说偏向男性、偏向女性？没有了。每一个跟女孩子在一起的都是不好的，这个彻底也文化。也文化有毒啊！啊，你的毒吃了好几十年，你不觉得毒呢？都跟他假婚呢，假过了10年啊，你无感觉假婚是有毒呢？你来咧吸毒的，吸安慰他命的，你敢讲你在吸毒啊？我在享受了，什么吸毒，对不对？尤其那个抽大麻的，大麻现在真多荷兰啊、美国拢合法哦，什么原因？享受啊！那我在吸毒，我是在享受啊。当享受啊，
被奸了以后不要享受啊。今仔的文化上歹就是伫遮，恁一出世就甲恁讲啥？啊，你姓刺的，姓牛啦，姓狗啦，姓鸡啦，姓狗，姓猪啦，恁倒一个像人？每一个拢猪狗牛，所以吼，查某囡仔偌可怜，干来当嫁鸡随鸡，嫁狗随狗，有可怜吗？啊，恁的翁呢？一丈以内才是你的丈夫哦。超出一丈就不是你的夫哦，在不在？啊，您能叫一下，叫老头子了，杀千刀的了，那是钱那人作歹的习惯。外国人偌好 ，Honey， 水哈 ，Angel， 多棒，对不对？那得要叫这个杀千刀的了，老婆啦，黄脸婆啦，哦，实在有够歹听呢。咱叫 Honey 不是真好，听了足爽的，对不对？这杀千刀的是来袂听的呢。其他人的小姐啊，只要一出了屋子吼，就不安全了呢，对不对？你安学学看，只要出了房子，女孩子只要出了房子就不安全了。看中国这个社会多烂，所以吼，中国人强调什么？女孩子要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啊，所以要绑小脚啊。不能让你们出门了，在不在？因为你们一出门就不安全了。中国礼拜就是摆在这里往，这十几个字哈，同音字都超过一百个。你若讲你是阿西哈，是啊，人爱甲你问讲你是哪一个西？我是那个溪水的溪，啊，不是这里哦，溪水的溪。所以吼，爱搁解释，遮你爱解释一百字哦，吼，每一字拢百外字哦。其他同字的吼，几十字的啊，搁较侪，遮是拢超过一百字的。其他啊，几十字同音的哦，搁较侪。上好的就是咱台语，咱台语足好听的嘛。闽南话吼，五音不全嘛。对不对？所以因唱歌袂好听，因唱歌永远拢对台湾人对袂着。安怎讲？因为咱有八音呢，其他人敢若五音不全嘛，四音半尔嘛，对不对？啊，咱有八音，咱八音安怎用？咱八音哦，用这八种动物代替就会使。狮虎八比狗狗抢鹿，所有的台语拢会使用这八音个代替。上简单嘞，上好听的就是这样。阿香啊，甲阿芳啊，去香港买香真香，拢会使讲啊，有好听。啊，你来吉南话嘞？阿香和阿香去香港买的香真香，啊，这香甲香甲搞不清楚哪一个香啊？啊，其实咱台湾人讲什么叫做香港？香港就是做垃圾的港，对不对？唔孤人，其他人足骄傲的呢。阮遐是香港呢，足香的呢。因唔知影香是虾米个款。这迄个算香港的情形无？拢安尼。因要出去做路呢，唔是讲凊彩人就会使出去呢。凊彩人是无钱通买船票呢，你爱甲家己卖掉啊！才有钱通买船票出港的，无人这个搭便车的呢，对不对？你要出国要坐船呢，坐船要买船票呢，所以要先把家己卖掉，啊，要让中介赚钱呢。敢若即马越南、菲律宾来个台湾做外劳，嘛要中介呢，要让中介赚一手呢。因这中介迄阵啊叫啥？叫抵押官。其他人的中介有这抵押官，因为安怎？因拢低嘛，专门咧规低啊，或者低啊管，因为你都看会出来无？这都是低啊，这里有这石啊，啊石房子里面哦，都是石。啊，你跟我说你是龙的传人，
这时阵啊，伫中国啊，支那人吼，八国联军的时阵啊，因阁请支那人甲因运弹药，运武器，因为吼太俗诶，只要给他们有一口饭吃哦就好了。啊，这是迄阵啊，日本来台湾的时阵啊，壮盛的金融有无？大家拢骑马呢？这毋叫做军队。啊，支那人来台湾的时候呢，边仔这个小朋友都笑个，你知道？哦，即个人讲做部队啦，这毋叫好做部队。打兵打来，佮打米就批啦。这讲话做部队啦，啊，这讲来管咱台湾人啦，管咱即款。台湾人是先进的所在，所以吼，支那的文化是足歹的文化。因的文化为文字就会当看出来，有无？因讲吼，这爱吼爱有心啊，才会爱啊，对不对？因即马因为中国人都没有爱嘛，支那人都没有爱，所以他们叫他的先生太太叫什么？哎。因为他没有爱，就叫爱人。你别记得，人家老公这里不要小便，家的龙打开龙的小便嘞，赶快意思哇！他们也在进步哦。员工哦，现在要爱啊，不需要有心啊，对不对？爱那得要有心，爱哈、哦、要有体力，还要当朋友，对不对？当了朋友以后才能做爱嘛，对吧？所以不需要有心，要有体力。啊、那国呢，不需要杀人灭口的，只要有一个王就好了，对不对？就想简单的哇，只要有一个王，啊，不要有心呢，要当朋友就可以做爱了，对不对？那讲到爱国吼，我看我上爱国，这个人死的时候吼，吼、哦，我去遐排队啊，排四点外钟看伊最后一面。这国父纪念馆，哦，迄阵目屎流目屎滴安尼，偌爱国呢！这个世界伟人吼，啊，甲迄个民主救星叫死去啊！哦，我偌伤心的呢。迄阵吵吵，阮老爸死的时候，我无哭到遮严重。哦，看咱偌伟大了，我偌爱国，是吧？迄阵啊。我还没做兵之前，我做工作，做冲床，碰到这两支手骨的时候，最伤心的是怎样，你知道吗？啊，完蛋了，这个好难哦，当不了兵啊。看我多爱讲。结果啊，去到部队的，调去部队，说给他验退，去病院，还要再检查。医生说，啊，你这个还可以开枪，去当兵。哦，那时候听起来多欢喜的。好难又可以当兵啊！结果做三年。这美国作家莫尔密勒说，有一次在台湾那个杜鲁门总统的时候，杜鲁门气得大骂说：“他们都是贼啊，个个都他妈的是贼！他们从我们送给蒋的38亿美元中啊，偷去了7.5亿，他们偷了这笔钱呢、啊，而且将这笔钱投资在巴西的圣保罗。”以及在纽约的房地产，所以吼、哦，迄、那个我上爱讲，迄、那个话死了吼，过来我了解了，自迄阵啊，小英饲小猪开始，我醒来了，都精神啊，都知影讲我爱唔着国啊，所以吼、哦，这个讲陈宇勋啊，哎、欸，什么？你说台湾通过史上最大的加税案，缩小贫富差距哦。讲到很好听的，其实啊，就是要加税啦。啊，跟你说要缩小贫富差距，讲到很好听。咱其实哦，咱人类哦，最大的愿望哦，你如果一看到流星哦，你最大的愿望是什么？世界和平啊，乱乱讲，你连后边骗啊，那么是讲环游世界，对不对？世界和平啊，
其实迄是遥不可及的，这大家拢知影。啊，毋过，若要世界和平，爱用安怎？爱法律达成。啊，若要环游世界呢，更加简单。环游世界现在哈，只要买大一点的荧幕，电脑哈换好一点的 3D 的荧幕，嚯！看你要去到 Google 就拍落去吼，去到倒拢带你去到倒佚佗，对不对？啊，有简单无？总开免50,000块。啊，若世界和平呢，足歹达成的哦。啊，喏，爱法律。所以吼，流星雨下来的时候，卖甲他骗，讲你什么世界和平，迄种讲假的吼。奥巴马伊讲吼，你们新一代的人呢的任务是什么？对这个新的世界要做出反应了。你们面临的问题不是美国是否会领导，而是美国将怎样领导和平和繁荣，并在全球范围内予以发扬。我的底线是啊，美国必须始终引领这个世界舞台，如果我们不这样做，没有人会。所以很简单啊，谁在领导这个世界？很简单啊，世界和平呢，就是要美国来了。美国好，你苏俄侵略克里米亚，没关系，我先不用打你，先把你制裁。我一国制裁不够，好，我联合欧洲，对不对？欧洲不够，好，我们赶快把石油给压下去。石油价格，你们以为真的生产一多，石油就降价啦？这是美国的政策，很简单啊，苏俄出口很多石油嘛，我把油价压下来，你输了经济就切下来，很简单嘛。你以为美国的油真的抽完了？啊，真的有什么新科技？页岩油，它只是油库里面还不用抽啦，用的时候再抽就好了啦。世界和平哦，要用这个来达成，用什么？国际法、战争法，啊，这些法律怎么规定？占领不可以移转主权的。你如果占领可以移转主权了，只要我有一天我的武力比你强，我就占领你，你就变成我的。那这样全世界永远没有安宁的一天。所以万国公法里面规定，占领不可以移转主权的。你占太久，你都要退出去。像那个以色列占领加沙走廊了38年，联合国还不是要叫他你要退出，你要还给人家。流亡政府啊，不可以就地合法。如果可以就地合法，他想要流亡到美国，对不对？美国地大物博，我流亡到美国就地合法，美国不知道变你耶。啊，那印度的达兰萨拉说变那个达赖喇嘛耶。所以法国也曾经流亡过嘛，对吧？法国流亡在伦敦，比利时也流亡在伦敦，以美当公。在那边合法，韩国也流亡在上海呢，吐蕃流亡在德兰沙拉呢，你敢干啊？哦，西藏流亡政府在印度，所以啊，你跟你改拢唔对，改唔对你无尴尬，因为伊跟你改大陆一直大陆到你的，就以为他的路真的很大。全世界哈，大陆啊，称为大陆的有六个大陆哈，只要比格陵兰岛大的都叫做大陆，南美洲、北美洲大陆哈，欧洲大陆、欧亚大陆啊，南极洲嘛是大陆哦，哦，这些拢大陆都比大陆还大，难就是讲大陆才是唯一的大陆，全世界有六个大陆哈。战争法里面规定哈，占领不可以移转主权，有没有？啊，战争法你不要以为战争法有这本书哦。你到图书馆去找不到《战争法》这一本书哈，到书局也买不到这本书。《战争法》哈是用这五种法律哈综合判断出来的。第一种啊是海牙第四公约，第二个哈是日内瓦和平公约，第三个是红十字会总会章程有关战争的部分，第四个啊是美国陆军总署野战手册啊3000多条，第五个是美国的最高法院的判例哦。还有惯例法，这些综合起来才叫做战争法。所以你跟一般人讲什么战争法，没有人听得懂。哪有什么战争法？
战争法就是这些综合起来才叫战争法。所以流亡政府来台湾以后啊，为了要迷惑你们台湾人，哦，很简单啊，让你们选举，普选了以后，哦，差到你灰色的，你根本看不到你在选什么人啊，对不对？这就是在政治炼狱。政治，你在自己在政治炼狱里面，你不会觉得你是在政治炼狱呢？迄阵啊，伊在选总统的时候呢，秘书长讲也输八十万票有无？迄阵阮咧听的时候，那么个动作在耳边风啦，八十万票，咱咧讲生笑。迄阵啊，伊气势偌好个呢？伊老输上届只输三万票尔啦，气势偌好个呢？结果秘书长讲 ，CIA 甲讲伊。会输八十万票。阮迄阵啊，大家拢嘛唔信。迄阵啊，伫忘年会的时阵啊，直接讲，讲完了，迄阵啊，连餐厅嘛也未去个。啊，讲完的时阵，结果79,600+票。伊讲的上名言就是啥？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啊，伊明明就知影，啊，明明知影，伊阁讲中华民国等于台湾。台湾等于中华民国，那真正是吼，较像的，就是这个英文等于英九啊。咱来怎样呢？全世界哦，所有的国家拢同款，公民哦才有权利选举呢。你不是公民哦，没有资格选举哦。啊，要怎么样成为公民？第一个哈，要宣誓效忠啊。啊，要年满，要合法，哦。国民是不能选举的呢。您现在知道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是只有国民而已呢。国民是不能选举的。啊，如果国民呢，也不用当兵呢。公民才能当兵呢。结果啊，您都做到五民去了。迄阵啊，我去甲饲一只小猪的时阵吼，拄要送去的时阵，拄入来民政府，听到秘书长讲了，豁然开朗。小猪全抓回来自己杀。迄阵啊，小英吼，拢总收吼143,000+只的小猪哦。哦，这些志工哦，连夜开心，取钱哦，取到腰酸背痛啊。总共吼，提2亿+，伊这2亿+，敢有讲提来民进党做党会？小英落地啊，家己跌落啦，对不对？伊哪有可能提民进党？民进党有迄个政党补助费啊。啊，小英搁提到啥？609,000+嘛，啊，一票30块。哎，230块还是有包括政党补助费啦，哎，个人是得30的呀，对不？哎，所以他也得了好几亿啊，所以他很喜欢选啊，比中乐透还多呢，对不对？每选一次就中一次乐透都棒。所以这些志工哦，那是抬低的时候，大家都嘛欢头笑面，对不？抬个笑声嘛，足欢喜，眉开眼笑，对不对？按讲小英输了，小英输了。赚几落亿，人来输，恁输啊！啊，那国民党呢？国民党哪有看到那几亿啦？你敢那迄个小英摕去迄几亿哦、喔？我放一个烟火都无啊，对不对？所以国民党哪有在看迄是分了你杀杀啊，九牛一毛啊！他们只要、啊、办个花展。盖个猫栏，找个鱼翅宴来吃一吃，对不对？炸炸糊，盖盖这个拉花宴，买买花拉花宴，还有 P3C 阿帕奇啊，这每一个拢几落百亿呢？阿帕奇要回来敢有咧使？使头一摆就去拨落去哇！你搞到明明甲讲你袂使使，啊你干呐要使？嘿。哎、欸，啊，叫恁袂使说，伊讲伊一粒螺丝也袂倒落，啊，恁唔信？
结果跋咧龙潭无，叫你袂使使，你干呐立保护费就好，知无？这样，联合国武器贸易条约哈，限制哦，限制啊哪？限制所有的国家，你不可以随便乱卖武器呢。美国签署的条约，但是仍有待国会批准。中国和俄罗斯没有签约，但是没有签约，并不代表你不需要遵守啊，一样要遵守。那就刚才你住在大楼的公寓有没有？嘿，我没有去开会哦，哎，这个管理委员会我都没有去开，管理会赶快来了，对不对？刚才讲你免纳管理会，我没有去开会就不用缴管理会，无迄个代志哈。你无去签，你嘛是爱遵守，对。这都刚刚做到底个地球村来对了，你就是要守公寓大厦管理法，就是战争法、国际法，哇，这拢爱守呀。伊只要求所有缔约国要设立武器出口的管制机构，评估出口武器是否违背国际禁运的规定，是否用种族屠杀哦，还有其他的战争罪行。什么是战争罪？来到台湾，叫你所有人都爱讲北京话，这就是犯了战争罪。他要把你种族灭绝嘛，要把你台湾人，杀光，通通变成吉纳人，这就是变成战争罪。叫你台湾人，台湾人是日本人，去做中国兵。就是战争罪，叫你纳税，就是战争罪。台湾人你纳税给流亡政府开，就是战争罪。他这些武器要管制落入恐怖分子或是犯罪组织的手中。什么是恐怖分子？希拉蕊说恐怖组织有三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什么？他不是国家。第二个条件说他有武器。第三个条件到处征兵。流亡政府在您家叫您纳税哦，叫您去做兵哦，自己要买武器还美国买他的，还不是国家呢，很奇怪啊。这个什么东西？美国说这是民间组织啦，对不对？他用 AIT 跟你计价吧，所以是民间组织嘛。啊，民间组织就是恐怖组织啊！伊无爱甲你讲，伊是恐怖组织，因为伊卖武器给他嘛。他当然不能说他是恐怖武器组织啊。一位中国的军控问题专家表示，中国虽然没有签署条约但一直严格遵循联合国武器登记的申报制度保证武器出口的透明哦。这就是吉纳人啊，他们从来不诚实。拢咧讲谎话。七大工业国哇，开会了后，关注南海啊、东海的局势，声明哦，这些国家要提出主权的主张，应该都要通过国际法来解决纠纷，使历史的问题哦演变成政治问题。为什么？中国人一直讲，阮祖国啊。祖国南海就是阮的，阮的后院，因的池塘啦、啊。因讲南海是因的池塘，啊，你明明的割让给人家天皇啊，啊，你是在池塘下，对不对？你的四周的国土跟每一国拢有纠纷。吉纳这个国家啊，四周围哦，跟所有的国家通通有纠纷哦，你不觉得奇怪吗？领导啊，那是。你甲隔壁拢一日干，咧钱即间便所上个，即间客厅上个，即间房间上个，安尼你敢会住？你根本都袂生活个啊！啊，人因足自在，嘿，祖国长城外面就是我们的。哦，讲偌奇怪的，所以人因美国那个，即全世界。先进的国家一讲哦，我们深切关注东海和南海紧张的趋势哦，反对任何一方单方面企图透过恐吓、胁迫或武力来解决，呼吁所有国家要遵循国际法来解决主权的争端。这都是国际法。吉纳朗那么讲，那有什么国际法？拳头最大的最赢的，
事实上也是拳头最大最硬，没有错。啊，谁的拳头最大？啊，他们还以为他们拳头最大呢。那个在那种六方会谈的时候，对不？六方会谈就是中国啊，跟北韩、跟苏俄啊，这边是美国、日本跟韩国，对不？六方会谈的时候呢，哦，中国偌派呢？哎，这个全世界哈、哦，没有什么国际化了，拳头最大的就是赢家了。啊，美国大家讲，好啊，啊，你就是我美国常用啊。阿强啊，甲问讲，啊无，唔是你无上。伊讲哦，日本啊，伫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人到29台航空母舰。我美国即马才11台尔呢，啊，你就是我常用哦。啊，中国人啊，唔知伊咧讲啥呢？哈、啊，你唔是常用，啊，无像常用。这奥巴马讲。中共搭了30年的便车哦，对他必须要强硬。搭什么便车？中共在国际事务上哦，一直在搭免费的便车了，已经搭了30年了，没有人指望他们能做任何事了。这就是吉拉人了，无人，全世界无人咧寄望讲中国人会当做啥。吉拉人哦，他们都不愿意尽一点自己的义务。你不知道我住在地球要尽义务呢，你住在这栋大楼啊，你要尽义务呢，你住在这个国家要尽义务呢，因没这个观念呢。因说齁、哦、我自己好就好，我的血扫干净就好了，别人的瓦上霜关我什么事？因的是自私自利。对啊，也国务卿嘛，伫个 G7 内底发言，讲要遵守国际法。在南海的争端哦，各方应该克制，不要采取加剧紧张的行动。中共则表示不接受美国的提议哦。对此，美国国务卿回应说：“中共在南海的侵略行为才是煽动南海不稳定真正原因。”所以，转世改龙怎样？你是侵略的行为嘛？对吧？中共就是在侵略嘛，啊，全世界拢知，干那吉那人唔知。迄、那个伊个迄个专有平台有无？去到南海要政游，足简单嘞。奥巴马卡一通个电话给习近平，你不移走啊？很简单啊，打成就好了，马上就移走了，对不对？这台啊，981的专有平台有没有？南海就是台湾以后我们的油库，整个油库啊，套去个钓鱼台有无？迄个油线套去个钓鱼台，啊，钓鱼台油线佫套来个台南的关田。恁知影中油无？伫台南关田的有乌四口井有无？上网 Google 一下，每一口都有油气哦，啊，是安怎来封起来？因为哈，唔是因中国人的财产，油是咱台湾人的财产，伊袂使偷的，啊、哦，伊会使探勘嘛，见你赚油了，帮我们赚嘛，帮我们看看哪里有油，没有关系，不可以抽。啊，事实上一口井啊，可以供应台湾2%的用量哦。以后我们执政以后啊，挖50口井，咱就免进口石油啊，挖100口井。还可以外销中国，连船也免牵一条油港去到中国了啊！下摆中国用油用上多嘛，啊，咱出产油上多。较烦恼的就是即卖电动汽车啊，啊，免食油较忝啊。哦，啊，咱今日因时间的关系吼，咱今日来讲到这南海油的话，哦，谢谢各位，谢谢。